大家好，我是瑞麦销售任建峰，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由瑞麦通过研究全球销量之最的功能铁架创新而来的独一无二的一款铁架 3S002 零靠墙。这款铁架可以让你的客厅更加宽敞，体验更加舒适。那今天为了更好的了解这款功能铁架的特性，我给大家进行成品展示。第一个特性一，低坐高。所谓的低坐高，就是沙发工长可以在不影响坐感的情况下，整体沙发高度降低1英寸，达到18寸，坐高大概是46公分，而普通功能沙发的高度是在19寸，大概是49公分高度。这一点小小的改进，可以让你在休息的时候双腿更加自然，更加舒适。第二个特性就是零靠墙。所谓的零靠墙，就是成品沙发完全可以贴着墙安放，那普通的功能沙发它必须离墙6到8公分才能够正常的运转功能沙发。第三个特性就是无摩擦。无摩擦的意思就是人在操作功能沙发的时候，背部跟沙发的背部是完全静止的，没有任何的摩擦，就是相对的一起运动。但普通的功能沙发的话，你在运转的过程中，你会发现人的背跟沙发的背是这样相对的运动，就是有摩擦的。这样的话肯定会拉扯你的衣服，体验的话并不是很舒服。